股市简报，全世界证券交易员、投资家的专业媒体股市简报，内容来自全球专业媒体，由6度简报团队制作。6度简报的网址是6dobrief.com。投资者将中国地方债务爆炸视为亚洲最大风险。彭博社，一项调查显示，中国地方政府债务是今年亚洲面临的最高风险。此外，美联储进一步加息和美国债务上限的争议也是调查受访者密切关注的问题。以下是调查中突出的一些主要风险以及一些相关的关键指标。地方政府融资平台 LGFV 随着一系列数据显示，中国经济复苏的动力减弱，关注点再次转向世界第2大经济体的风险点。最近的一个例子是一家地方政府所有的公司在最后一刻支付债券，凸显了债务偿还能力的减弱，这威胁到了中国的信贷交易商以及其他市场。地方政府融资平台是中国公共基础设施和房地产市场的主要资金来源方式。标准普尔全球评级公司将 LGFV 的总债务在去年年底超过46万亿元人民币，约合6.5万亿美元。其中，到2023年到期的在岸债券创下了约4.3万亿元人民币的历史新高。高盛集团估计，中国的政府总债务约为23万亿美元，其中包括省、市和国家政策银行设立的数千家融资公司的隐性借款。我们认为，北京对地方债务的鹰派立场将加剧地方政府的金融风险，危及初步的经济复苏。台北凯基证券的经济学家尤凯尔说：“我们认为 LGFV 的偿债能力较弱，似乎依赖新融资来偿还债务，加强了违约风险。按照平均债券期限的缩短，债务偿还压力在近年来逐渐增加。今年违约案例的数量预计将超过以往几年的数量，因为疫情压缩了一些地方政府的财政资源。LGFV 在债券市场上的困境已经开始显现。标准普尔全球评级公司分析师李拉表示，贵州、广西、云南等省份的 LGFV 融资成本在2022年的平均票面利率超过 5%， 反映出他们在资本市场上筹集资金的困难。担忧的是，影子银行工具的违约可能导致公开交易债券的违约，进而在已经低迷的经济中产生金融风险。抵押贷款支持的债券，全球范围内与房地产相关的债务问题正在扩散。房地产债务与其他行业之间日益扩大的差距是需要监控的关键指标之一。亚洲地区在房地产支持的借贷领域的动荡问题似乎是最为严重的。一些迹象早在美国的银行出现问题之前就显示出来，例如硅谷银行的失败。此后，美国政府聘请黑石集团销售破产银行的证券。在中国，房地产债务危机使得按揭贷款债券市场几乎1年半来无法发行。自2022年2月以来，人民币住房按揭贷款证券未发行，这是有记录以来的最长时间。在澳大利亚，央行在5月份加息后出现的鹰派前景，可能导致住房按揭贷款违约率上升。彭博智库的分析师在最近的一份报告中写道，在2020至2022年期间产生的贷款存在更大的风险，因为现在的利率超过了批准时的敏感水平。房地产按揭债券和贷款将对该地区构成重大金融风险。由于住房市场的压力不断增加，加上抵押利率上升的影响，牛津经济学院的经济学家陈锡龙表示，高负债的家庭和房地产开发商所在的经济体脆弱性可能会更为严重，并且房价可能下降。边际市场债务、边际市场投资者面临着货币贬值和主权违约的风险增加，因为过去几年来进口燃料和其他必需品的成本上涨已耗尽了这些国家的外汇储备。国债债务占国内生产总值的比例的上升是一个有用的监测指标之一。美国半导体股票今年迄今飙升了 56% 以上。加拿大环球邮报，据环球邮报报道，在美国股市上市的美国半导体股票今年迄今飙升了 56% 以上，使其成为美国市场表现最好的行业。该行业经历了轻微的回调，过去7天下跌了 6% 以上，为那些希望进入市场的人提供了机会。在这里，我们整理了一份关于热门半导体相关公司的信息。以下是你提供的公司及其关键指标的概要。友达光电股份有限公司 UMCN， 友达光电生产应用于电子行业各个领域的集成电路应用。该公司市值为 211.7 亿美元，每股股价约为 8.30 美元。Check。TC Quantimental 评级在我们的列表中最高，达到10分钟的 7.5 分，5年平均每股收益增长率达到令人瞩目的 57%。
该股票还拥有列表中最低的市盈率，仅为 7.36 倍。台积电股份有限公司 TSMN， 台积电是全球最大的芯片制造商，提供集成电路制造服务。该股票在我们的列表中拥有最高的市值，达到4730亿美元。最近有所回调，目前交易价格距离52周高点仅有 7% 的差距。Lam Research Corp。LRCXQ Lam Research 是一家向半导体行业提供芯片晶圆制造设备和服务的供应商。该股票在我们的列表中拥有最高的年初至今表现，达到 46.7%， 目前交易价格距离52周高点仅有 4% 的差距。Applied Materials Inc.。AMATQ Applied Materials 是一家向半导体、显示器等相关行业提供制造设备、服务和软件的供应商。该股票在我们的列表中拥有最佳的一年股价表现，达到 16.4%， 目前交易价格距离52周高点仅有 3% 的差距。请注意，这里提供的信息仅供参考，不构成投资建议。在做出任何投资决策之前，进行进一步的研究和分析非常重要。投资者起诉马斯克内幕交易指控。微报，投资者起诉马斯克内幕交易指控。简介，投资者提起了一项集体诉讼，指控特斯拉首席执行官埃隆·马斯克进行内幕交易，操纵加密货币狗狗币 Dogecoin， 导致他们损失了数十亿美元。投资者在周三晚上在曼哈顿联邦法院提交的文件中称，马斯克利用推特帖子付费在线影响者，他在2021年参加的 NBC 周六夜现场以及其他宣传噱头，通过他或特斯拉控制的几个狗狗币钱包，以牺牲他们的利益来进行有利可图的交易。投资者表示，其中包括马斯克在4月份用狗狗币的狗狗 logo 取代推特的蓝色小鸟 logo 后，卖出了约 1.24 亿美元的狗狗币，导致狗狗币价格上涨了 30%。文件中称，马斯克通过有意进行的喧闹、市场操纵和内幕交易欺诈了投资者，同时推销自己和他的公司。马斯克于去年10月收购了推特，他还经营着火箭和航天器制造商 SpaceX 以及电动汽车制造商特斯拉。马斯克和特斯拉的律师亚历克斯·斯皮罗 Alex Spiro 周四拒绝置评，投资者的律师尚未立即回应置评请求。投资者指控全球最富有的人马斯克故意推高狗狗币的价格超过36,000%，然后让其崩盘。这些指控包含在一项起诉于去年6月的诉讼的拟议第3次修订投诉中。马斯克和特斯拉在3月份寻求驳回第2次修订投诉，并称其为富有幻想的虚构作品。5月26日表示不应再进行修订。美国地区法官阿尔文·海勒斯坦在周三的判决中表示，他可能会允许第3次修订投诉，称被告不太可能受到不利影响。海勒斯坦还同意投资者要求将非营利组织狗狗币基金会作为被告解除。基金会的律师塞斯·莱文 Seth Levin 称该解除是合适的结果。美国需要转变对采矿的看法。战略与国际研究中心，随着美国越来越多地使用绿色技术，关键矿物的开采将成为该国转变的重要组成部分。美国目前严重依赖其他国家，特别是中国，来供应矿产。这些矿产是开发电动汽车、太阳能电池板和其他能够减少碳排放的技术不可或缺的一部分。在美国政府列出的50种关键矿物中，中国的产量在其中30种中处于领先地位。美国必须建造新的矿山并扩大现有矿山，以应对美国对关键矿物日益增长的需求。中国目前主导住全球关键矿物市场，包括锂、锰和稀土金属。作为回应，总部位于科罗拉多州的 Neocorp 等公司必须与国会山的联盟合作，以确保矿山融资。在内布拉斯加州东南部， Neocorp 已经为其计划中的 Elk Creek 矿建立了广泛的吸引力。该矿域即将生产锂、抗、钛和稀土矿物，该国历史上没有供应链。关键矿物的开采需要的不仅仅是军事或经济支援。19世纪和20世纪对矿产财富的追求对美洲原住民社区的影响尤为严重。一家投资研究公司表示，美国68%至97%的钴、铜、锂和镍储量位于美洲原住民保留地35英里范围内。因此，像 Lithium Americas 这样的公司正在内华达州寻求社区福利协定，包括为附近部落提供文化教育和职业培训等。
然而，矿山也面临住部落的法律纠纷，声称在施工开始之前没有征求他们的意见。联邦资金建立关键矿物的国内供应链很重要，但这项努力的成功取决于周围社区的成员是否会接受其潜在的积极影响。虽然美国采矿的历史给这个国家留下了很多需要面对的东西，但它有能力写下新的篇章。通过推广拥有强大公众支援和社会许可的采矿专案，以及利用采矿后清理从废弃地点提取关键矿物，美国可以翻开新的一页，努力提供自己的关键矿物供应。外国继续购买日本股票，达到鲜为人知的股票。日经亚洲，外国投资者已连续第9周延长在日本的购买时间。东京证券交易所表示，国际投资者在第4季度净购买了3816亿日元 27.5 亿美元的股票，这引发了外国对现金股票的需求将保持多久的疑问。石溪大学从在那里教数学的对冲基金创始人那里获得了5亿美元。多伦多星报，对冲基金亿万富翁吉姆·西蒙斯 Jim Simons 和他的妻子玛丽莲 Marilyn 是慈善家和西蒙斯基金会 Simons Foundation 的创始人，他们将在7年内向石溪大学承诺5亿美元。这笔捐款标志住西蒙斯对长岛机构的忠诚，他于1968年开始了数学教授的职业生涯。这些资金将添加到大学的捐赠基金中。自1994年成立以来，西蒙斯基金会已经为数学、物理和其他领域的研究捐款，包括对石溪的慷慨解囊。恢复美国的能源复兴。传统基金会，由于拜登政府对可再生能源的关注，美国正面临能源短缺和消费者价格上涨。美国的能源工业因2000年代的能源复兴而发生了变化，使美国成为石油和天然气的净出口国。但现任政府对可再生能源的关注，其中大部分来自中国，以及对这些产品的补贴，推高了成本，使企业竞争力下降，并增加了美国对中国的依赖。文章认为，政府对可再生能源的推动正在导致美国能源型夜市时尚的国有化，并对国家的经济和社会构成风险。相比之下，这篇文章建议下一届共和党政府将利用美国丰富的化石燃料资源来提供更实惠的能源，修复造成的损害，并使该国成为对能源公司更具吸引力的运营场所。高盛警告，华尔街更艰难的环境将出现新的裁员。金融时报，高盛 Goldman Sachs 总裁约翰·沃尔德伦 John Waldron 表示，高盛 Goldman Sachs 正在通过裁员来为更艰难的环境做准备，这可能有助于该银行超过6亿美元的员工储蓄目标。利率上升抑制了合并活动和首次公开募股 IPO， 从而导致华尔街前景日益暗淡。首席执行官大卫·所罗门 David Solomon 表示，该公司的投资银行部门在2023年第1季度的收入同比下降了 26%， 但高盛的资产和财富管理部门是增长的主要驱动力。谢谢大家收看股市简报，这是由6度简报团队为您制作的内容。6度简报的网址是6dobrief.com， 专门面对全球精英、专业人士。